心有一点是同心，咱是倒转先的前，无形也当顺咱的心意啊，停落来伫这世间，出窍啊，倒转来回庙啊，真理是天性，路定是现世心。回到青天的本性，转咱顺家路定，这点顺家的心意，只有转到通灵的心性，是元天的灵性，兑现啊本性。以咱清净一点理，行出着现世，咱的心开啊，灵伊只有讲天界，照着清净这条心，这是阿母啊的灵性，咱只有显露清家己的心性。转倒转来，咱的原形是咱清楚这条灵家现的名啊，在世上顺着这么清的天意啊，无啊只有讲正到位，这是天元的灵性，咱有这条清楚的天灵。转一摆，咱即马即个静心中，恢复是天性，转到无形是安静，是灵的显露。我有这尼啊顺的灵气，每一日你讲的心定，是伊正觉的天灵。阿母啊，来讲到顺家的心情，你有行回先天的意，我再来讲顺家母娘的心性啊。现到是灵天神，转到啊是这年轻，有咱回庙这点意，我行回。清净的顺利，这是母娘啊，现我的心性，转回啊，通灵，是咱这点缘转动来咱的心情，对着本源的性质，我只有传入着入心，这是清楚的天理。顺我转回来，这个心意，上苍然后照着灵源，母啊，伊就会当静到这么清净啊！这是咱无形界的灵性，只有转入到咱头壳中，这条本性，这是在世间咱行的名利。倒转啊，先天啊，来到着母娘家，是咱清楚这点气。做人啊，咱会当顺家落心性啊，先开是天元神，转落是这么静，你有一点先天的灵气，我再来兑现。个人的心定，这是无形的法界。咱有这尼啊清净顺天啊，无形的灵性，是咱自在清净，
贤母啊，有这么明的心意，这是清楚的天界。我行顺界自在，你有这么稳的灵气，咱再来想自己的心情啦，是咱有稳定这点灵气，正入来啊！我即马这个心有清明，无爱咱哥哥会当行甲咱这个道啊，家己有灵感，家己会当知影这条线路，这是天法啦。上苍的灵性，见咱母娘的本性啦，随着这么稳的天意，咱只有传达落界信息，是对着无形界这点性，咱爱通灵啊，回正，是顺家这点气，是咱行回来这条心理。灵源若这么清净，咱就顺家一尊心灵啊，是元天的灵气，是咱顺着先天神啊，无形的灵源，转到静心的气通，对着灵家咱的灵性，只有行回母娘啊这点神啊。是归落来现主时，咱这个心的清净。我以原体的心意，请用我现主时归原啊！这是咱清净的天理，道奥啊，咱心的意思。灵魂若这么清净的心啊！咱有一点灵性，来转嫁这么稳的天灵，无形只有兑现。我有母啊，一条灵气，转入着修通，现世界神啊，一点灵性，一条原形，只有来悟出现世界心定啊。照着我会当传出来，这是咱的灵元母，我才有这么明理，献伫我家己，最主啊，现主是，这是通灵的天意，灵通灵驾顺无心啊，是元天的真灵。母娘啊，爱我啊，来到着这个元神啊，出窍啊，这就是咱的定心。元灵有无现世境，化开清家咱的本性。你有这么啊清的天界，我才会当见母啊顺心啊，是咱。有无一点理，是咱行的法界这么清净的心意啊！一点元灵的天界，咱再来行有稳的自在啊！照着先天的灵气，咱有这么顺的心理啊！是咱。照着无形的天性，转达着咱的心稳定。你有随着通灵的发心，咱才会当行这么顺的心意。回复是上天灵，转咱归元无形境。咱有这么顺的灵性。
再来讲处罚，即阵神明啊，是咱正法即点气，我回报即条心性，只用着清界咱的天元，转咱无即条心理，照着先天这么顺性，我只有打通我个人的脑神经。阿宝也要治的，伊要看的，伊要叫我倒转去，是这个头壳内底所有的零件会当归元呐，这么啊正常。这就是个人的领悟，我会当度我家己的心清清楚楚。无啊，一看就知，一目了然。这就是咱咧讲的通灵本性质。咱每一个形态啊、性质啊，那拢会当照顾啊，这个规定，甲咱带到当来完成。这就是咱归元这一天啦、啊，恢复是天意，行出清楚这世呀、啊。是咱这点灵的天界，配合着咱金母自然心。我有老母这点气，带有咱老家这么啊顺定。是咱一点清净的天性，兑现呐咱个人的心明，这是。清楚的天界，金宝啊转回来元神啊，到了清净的天，金宝啊回转这么顺的意，你有这条清净的本性，带有咱老家这么清的神，是我对神个人的天理，行出来顺母啊，这条心气啦，有我找出着先天性，我再来讲着这么稳的天灵啊，无形伊会显出，我只有用着心啊对调咧，这就是咱讲的牵挂心。我会当跟随现世神呢，上苍伊只有咱这条魂入伫咱心啊塔壳中为主持，这就是咱咧讲的天理。个人会当行正直，都是神啊。灵魂伊爱咱会通，这是要咱个人了解。洗净着咱这颗脑中心，通就是这个意义，无其他，是咱这点灵魂的灵体，显露清净的顺利。咱有无啊？这条灵性，因咱要把是这条魂，咱家己身躯的顺，搁会当发射着咱的光热。光明、光辉，这就是咱自通自性，已经受到正法来跟咱讲通用了。妙理就是要家己的通用，色啊、声卡，自然自在，安尼来印证。通不是咧作业，不是要看外口遐景。不是要铺什么景，还是有什么文字来跟咱讲，那是外通，靠外神啊，是暂时跟咱应验尔，效果无大啦。是咱这点另外的灵性，各有清净，咱的心啊，是咱一条灵元气。
金宝啊行诶顺天，我有一点灵源诶天性，转过着无形，这么顺诶天性呢？灵源诶灵气，恢复清净这条心理，我有元天母娘心。转咱清净，是咱一条灵元气。今末来讲顺驾，咱的心性啊，这是咱清净的天理。定落来，这样稳固的心意啊，灵魂是这样清楚。今仔我爱是非常的清脆声音，转乎我这条灵感，我的灵神呐、啊、会当出窍，这就是咱用着清澈的天界，咱会当听金母啊的原声啦，真理普贤是灵性，教化定落来是天命。有咱这么顺的灵气，我再来向出家这条心理，无形的灵性，爱咱行回先天性。我有这点灵气，再来讲行回先天性，有咱这么精的天界。我回到先天原来啊，到了清净这么稳固，我只有来讲通灵顺无心，显露是灵发心，转咱归元是现世性啊，是咱一点灵元气，我只有行。清家己，无形伊个灵性，只有悟出即阵神，我有一点灵性。你再来讲着顺家定心，有咱这么顺个灵性，我只有来讲着通灵，这是咱母娘啊伊个灵气。请就是甲我看，安尼我才会当讲这么啊顺势，母娘甲我请神，这是咱顺家这么啊明理，躺在心内底，我有这条灵气，咱再来讲顺家这个心性，母啊爱我的心肝，这个肝就是我的心的王。哦，心的主意，这就是我会当做主。这个心肝就是咱的灵肝，有三观大地，迄个肝是咱一点灵气。今仔我会当照着天光做啊，这就是咱心灵的发界，一点清净的自在，灵源。伊个灵气，只有通灵，顺个这么正。凡世间个灵气，只有行入，这是阿母啊个天性。请用我即阵本性，母娘有这么啊清个天界，我再来回转清净个自在，灵源。伊个灵气行出来，则是现世。我有遮尔啊稳固个天，再来讲顺驾显明，有咱一条清澈个灵性，咱再来行回正法个心灵，拢是阿母啊个天意。我只有顺着。清净的心性，无形的灵性，只有来传达咱个人的心情。
学着正法的灵气，爱咱行的顺天理。你有这么稳固的心定，我再来讲顺家金宝啊的神，是咱一点灵气，是我爱行出着心，这是落界灵性。一口气呀，我会当讲真灵啦。母啊，予我真心的话，趁我这个心肝，有这个肝的质啦，有这个威严，我的灵性啊，这就是咱会当求的，咱会当收集的，嘛会当看，会当听，是咱儒家一点灵气。我用世间，咱来讲着精神。我有随着通灵这点灵性，抓住我在世间这尊神，咱的名气，拢是兑现这条灵性。你再来讲顺家，入心内底，无形伊的法界，只有来讲着通天。金宝啊，这个心啊，有在在。因为咱爱是先天这个性质，予我现主时用会出来。无应该就是照咱在世，这个身躯内底这个气，形容咱的话语，就是声音。是咱上直接，我会当讲出着我即马的无境，这是咱通灵这个天界，要了解一世人咱修行的重要所在，找搁找啦，一定爱找着清脆精华，这才是咱要讲的通灵。咱的奥妙啦，愿天有路定，是咱看见这尊神啊，伊的明光，伊的明力，伊的真气，烧传火教，拢是一点灵气。咱只有用着交通，世间人做生意讲做交际。咱伫菜市啊，讲做交易，是咱本源本性，咱才会当取定即尊神呐、啊，伊的名利，咱就袂糊涂，咱心就袂黑暗，就袂乌白弄。是阮灵这个天意，一世人我只有做家己呢，因为这是天缘。要请用我的时机呀、啊，时阵呐、啊，恢复天元是灵气，转落母娘是心神呐，请用这条灵源，母啊回到这么啊顺的心气，灵源有定的灵性，出现咱这尊心灵。随着通天的真意，老母啊显露上苍这条神，这是咱的灵性。一天去呀，我来做主定。母啊有这么稳的灵性，我再来讲顺家显灵，一点有稳的天灵，我再来行上。先天神是观天母娘意，度我清净这条心理，你有这么稳的天界，我再来讲清楚心来，有咱这点灵性，请用咱这尊神，我以元灵的天理。
行出来无形的心意，拢是自在一点灵气，一点灵光，一条灵性，就渐引啊，咱通灵。我有这么啊顺的灵性，是宝娘啊，福我的，这是咱身体的法界，得通顺灵自在。嘿，无啊，爱让我用到这个心气，这是咱在世的心，对心啊，咱正敬无啊，这尊神。是咱会当用着清楚这个脑神，铺甲这么明，回报啊！这就是咱的天元一点气，心内底啊，你惊会损失，不应该，就是爱咱这个正，这个人啊，会搁再生，啊，咱造生机，这个能源，今日虚空唔是拢无。有咱的原物，有咱现主时啊，这个心灵伫内底。所以讲，我要讲的是这条清楚的天界。原物中啊，咱还佫有这条元神啊，关掉掉啊。天道是灵天地，正用啊是顺心气，灵元伊的灵性。只有开悟，咱这尊神会明定。无啊，爱我家己会当笑家己，这就是咱讲的天元神啊。反观是咱个人看家己的作风，安尼咱才会当行出着先天的本性，符合老母啊，即卖咧甲咱带大汉，咱这个家庭。拢是行回先天的灵性，世间爱咱会顺这个天，无形伊的灵性，爱咱做人这个时阵，你才会当归元，母娘啊这条灵伊的气质，这就是清楚咱的天界，你会当对母娘啊这个自然心吗？是咱用着灵来讲的，这间气灵是先天呐、啊。咱原来这个母伊的内心呐、啊，所生所分出来啊，这就是咱灵修灵啊的开发。大家要开灵嘛，啊灵大家拢要倒转的嘛，要开路嘛，唔知一直开。为个在高天门老师都开个心嘛，是咱一条灵源的灵气，要来献着清净的顺性，一点有法落灵来，转过着清净顺心在在啊，有咱一条灵发心，转咱倒转来回无性。这点灵光，这条灵气，只有转到先天神，无形伊的法界，只有生咱清净自在，带咱这条灵魂的灵性。我一世人只有入境中了了，这是咱通法的灵气啦。你会当随着先天这个味，咱人是重气味嘛，有诶较淡薄，有诶较淡浓啦，浓较厚味啦。这就是咱咧讲诶天元本性本意啊，是咱这点落界灵性，爱咱转诶先天神啊。世间讲食较清淡的，食素，食素人团体是营养分有够，所以讲食素，你莫讲食素
凊彩食食诶话，家己身体未做主，边啊食素甲修行共款啦，内底啊，你啊家己会当做主啦，哦，啊你毋通讲食素，啊你着凊彩食食咧，一世人啊，身躯上重要啊，你无身躯，就无内心，你所有诶。你这教育啊，人啊，爱用智慧、用头脑啊。人咧讲个团体，食素是营养分有足哦。啊，若无够物件好补，啊你，这个咱讲功力啊无够，你个心情啊无够，你个体爱继续用啊。最主要，咱身体用，咱走啊多。拜佛祖敬佛祖啊，理路啊，你毋通听人讲啊，有诶讲不出门，宁知天下事，道行无够，莫讲迄啦。人诶是真正道行有够诶，留伫凡世间即个结语。啊，你粗俗人，啊，你着虾米拢无半项，虾米拢毋知。啊，对人讲，对人写，道理咱一定爱顺透。今日咧讲的是真正爱带予咱人心，人心会当向着咱的天愿，做出着你现主时的体悟啊，是咱一点灵气啦。世间要行的是通灵啊。恢复这点灵气，咱再来讲顺家路心。边啊读册啦，无大家拢足够的啦。有第一名，譬如讲那五十个嘛，五十名啦，啊嘛是读这班的，嘛是读这个好好的。这就是咱要讲破，咱家己爱顾家己顾好，你才有未来啦。天路是天发性，转到母娘这点教，到了清净的灵性，天路有稳的天性，咱有行过先天命，直到原来咱的灵，是咱正觉这点气质，咱再来讲顺家显色性啊。是咱这个体啊，你若做粗工啊，即马一工要赚3500无，房无无，啊是偷水的啊，即马台积电当咧欠工啊，你才去接受。这个环境，这个气场，爱符合啊。你是英人，啊你是粗粗人，啊你拢甲男做伙，啊这都无分明啊。啊，这就真正连知识都无，莫讲智慧啦。到了青天的灵气，显露元天的本性。过去食素食上重的，我囡仔的时阵，加我无几岁，英国西、汉青西、顺桂西，甚至清新西，有诶食干泥珠。较短个啦，话呢做较长个啦，到尾嘛拢挡袂牢，是咱一点灵源的灵气啦。你爱看你有咧做工课无？有咧出动力无？啊是你都拢用用咧研究这个道理尔尔，当然你符合会过啊。袂当拢安尼讲个都是对啦，这就是咱咧讲个。天元神，不应该拢是咧考咱。你如果外表足善，但是内底你的出发点足恶咧，未配合，无形之间就甲你考倒啊！这是我伫天山武林宫所看的台湾团啊，去开拢有迄种骄傲性。
所以讲大家拢叫引导啊。啊，我熟悉的，或者孟师姐，啊，甲天龙太子宫的，哦，因拢会当照着天意啊。是咱行回先天性，咱再来讲着顺家无心啊。显露是天法界，啊，这就是咱所有行的履历啊，哦，咱的历程啊，无形界，哎呦，你真正会当看一摆，啊，你阁会当定条条，一世人，咱脱错了，都无第二界脱错啊。当然，第二界脱错做唔到。拢会嘛，迄咪故意的，忏悔嘛是这个意思吧？哦，忏以前你唔知影时阵乌白做，哦，悔就是啦，你改过都无过第二改过啊。过去我常咧讲感恩、感悔啊，是咱一点点气，世间你也会晓拍算啊，是咱一点。灵元心，爱咱转的先天命，或者我发出来，迄、那个夜景，或三八节，啊，甲讲咱三是阳的开始，有这个更新，八方啊，从八个门拢开啊，你就趁较久的啊，哦，倒转来咱的元心这位，有诶讲伊看无，啊，这就是捌甲毋捌啦。哦，这个道场，咱连主席的修持，这个局面有无？你无去研究，啊，你无听人讲，你永远是埋没伫遐，待伫遐，是咱一点灵气，要来讲着顺家现主席呀，清净的灵性，只有咱来讲着通灵。我有这么纯的灵性，要跟咱讲，咱有真正受教育的，这个良心出来，咱是以公平的。哦，这个时阵，我要跟你讲，你唔通阁拍算一世人，啊，你伫啊，行来行去，踅来踅去，唔愿死，到尾嘛是死啊，啊，不如就来修持啊。死条条，你现主持这个心境真人啊，是咱一点灵气，是来讲着顺家现主持啊。阮只话讲，啊你头前只个我，啊嘛甲买买。我讲留财产甲留钱，互囝吼，有一天会空啊。我直接妄念有无？啊有这个德行，有一丝丝啊。咱的地址哦，无用在哦，这个地则是用未衰啦，用未大啦。凡人、甲仙人、甲圣人，所有的拍算是无同啊。唔再讲爱修行，唔再讲有佛经甲道经，真正是爱得老好，行行顺顺啦，这才当永久啦。我来讲。会当脱险嘛？会当免灾劫啊？这个运啊，歹熬会过啊？是咱一点灵气，显露清净是路性嘛？哦，边啊要留有形财甲无形财，这个意义啦。啊，大家嘛要留有形的会看咧，哇，你爱民主啊？但是回家了，啊，你的事实，敢真正着讲八一条晓？每一个命运无同啦，有的是好头，有的是歹尾，有的是歹头，有的是好尾。人生这条路不是这么简单，让你打算一下。尽管天意路灵来，团难正理心自在，恢复则是天性，悟出现代则是本性。这是咱灵元的灵气，转过着灵元顺势。如果咱护理署长，伊逐工拢赴会，拢会当来个遮，爱阁做工课，
拜六礼拜爱搁服务，无怨言。这就是伊要成长家己啦。啊，咱修行莫讲分数啦，哦，安尼起心动念嘛。所以讲有诶是直接讲，啊，伊分数偌侪有无？啊，著甲考试共款啦。甲咱过去有无？那哲学，哦，孔子伊时阵有无？爱哲学有无？啊，哲学就是啥？大家拢为着考试尔尔，一生拢投注伫遐，考无过，搁再考啊。迄是毋好啦，所以咱人莫有比拼啦，活咧较自由啦，较自在。是咱一点灵气，咱尽量是讲化解，这就是咱心头会知啊。你照着实际，要甲伊拍开，要甲做倒转来啊。道理啊，你爱用着咱现主是心意啊，甲讲破。啊，咱毋才知影讲这个味。都是清淡的，但是伊永远是伫遮做主的啊。落地原来这个灵气，转过就顺达这个天理，灵源有落现世心，转咱归元无牛气，是咱清楚这条心。有诶讲，啊，这修持要怎修？我过去去一间工地三年六个月，我甲即卖灵语也袂晓讲啦。我讲啊，你要爱毋知生你，哦，啊，恁老师毋知要教你生你，所以讲无法度安尼来讲着大家所爱诶物件，身体嘛有关系啦，你要爱角度嘛有关系啦，袂当意义自评啦。是咱要照着先天这点灵气，今咱爱是家己啊，养神啊，你袂当靠你现主持的，行头前的，你叫老师，啊，你老师都爱给你负担一世人啊，啊，这经都袂当讲，未是师道，哦，你即马若有误，爱家己自度，啊，你袂当讲什么代志拢，这个老师给你派的，啊，老师教这么侪学生有无？你什么代志拢靠天上圣庙，啊，天上圣庙都拢咧共保庇，爱都拢咧绕街灯灯，家己兄弟姊妹北港新港，吼，你足灵感的，你都爱保庇我安怎？安尼敢问你？天上圣庙嘛是一条一个命，啊，一条灵尔尔，吼，啊，伊个功德嘛是一丝仔尔尔。啊！大家拢要甲求，大家拢要甲拜，啊！你拜到尾嘛，大大。所以讲，是咱爱家己理智啦。那暂时的啊，就敢那像无食饭，天上圣庙你食饭就赢啦。啊！你要靠伊一世人，哪有法度？你要看伊的信徒啊，济啊。那是讲到老月啦，世间都老月老月啦，有无？啊！你著门外汉有无？无羞耻的人，我著爱闹热啦。啊！你若真正要爱、要治的无，著真正爱咱的心治啊！吼、哦，爱好好静修啊！爱著是外境庙，你出入的内底啊！这么侪人咧护持天上圣庙，是为着啥？为着神威尔尔。所以咱家己有神啊，咱家己这个威风。咱家己这个威严，哦，咱家己的威武，啊，家己来做啊，是咱一点灵气啦。世间互相咧看，正神输气啦，正恶啊，则改啊，这就是咱上界正义的，上界正气的，咱人会当知影真个体。拢是顺着母娘心，这世间咱再来讲同心化用一个，灵源本意做天地，晴天来到顺天意，灵源伊的灵性，注定咱的清净，
是咱顺着母牛心，这条路则是咱要清楚的。大环境行入来咱现主持的世界，照咱这点会浮的、会夹合的，这才是真经。是咱一点灵气，要来讲到现世，咱的顺性，是咱一点清楚的天界，扶持中咱的自在，配合咱有母啊这条灵性，行过的清界，咱的本性，无形也灵性，只有咱来讲到通灵，我有这么顺的天意，咱再来讲正法如心，灵源也灵气，集合中咱的天性，有咱照着天元这条心，咱再来讲顺家，咱的本领，恢复清净这点意，咱带有灵家这条心，这就是咱顺着母牛啊的灵性，咱修持有办啊好看。哦，咱即马一个院长，逐工拢真无闲，安排有拢有预约啊，所以讲伊伫即几工，哦，预约伊拢共七伫后壁，所以讲时间可贵，伊即个有闲的时阵，伊就要出来外口看看。修行就是要这么积极，逐工修持。就是要有迄一天，你会当轻松倒当来找母啊。用安尼来形容，你就知影讲人的束缚啦，唔是你家己顶去做主的啦。所以咱有修持这个心啊，你要看真快，体会真快，唔是你家己听我讲，哎呦，啊这我申请专利的，绝对没有啦。是咱这点灵源灵气。我爱是直观，这条心性先开，这是咱个人主宰。这世人就是咱的心爱做主持啊，心嘛是安尼，咱人去做的。我顶正常无定安尼讲，对不？心是凡人做，只惊凡人心嘛坚守未到，心不坚就对了。这就是咱咧讲的天理呀、啊，咱要活用这个前甲后的中，当然之下，或者当下初时，初时是为咱的心发出来啊，安尼哪有什么心好得？本来就是咱的心所行到源头，你搁得什么心？是咱这点灵气啦，咱爱是真心，安那有第二个心好得？是咱行的上天命，要讲的是顺天伊的灵性啊啦，恢复天元一点滴，行向顺家这个心意啊，其他拢是咧解说机咧，这新鲜活佛嘛是要强调伊所有拄到的，甲写落来，迄个也写，迄个也写，或做消费者。哦，咱才有较好诶，搁进步你这个脑神诶推动，是咱原始诶灵性。要来讲到这股气，咱诶天命，灵源伊诶灵性，使咱清净即阵神，咱有元天即点理，行开清净咱诶性，为个伊庄严诶，有伊诶尊重啊。相比于有书面照顾那套啊，咱做生意的有咧卖厝的，有咧做媒体有伊一套啊。伫菜市啊咧摆摊有伊一套啊，庙祝嘛有伊一套啊，坐所的嘛有坐所的一套啊，头家嘛有头家一套啊。啊，这你着爱正义要内底知影迄个滋味啊。你讲，我修持修安尼，别人拢无咧修持，
啊，恁就免讲报死三种啊，哦，报死了，你再看安怎地界啊，受到什么影响，你要进步啊。一个层次，一个层次，你唔当讲头前安尼念念，你就讲啊，积聚伫遐。咱人就是安尼，哦，你无机会，好过带你这条灵性，掀开你搁较快速质。所以讲，你若定停伫遐，你看人不富，人嘛看你不富啦。唔则讲三年一科，你看有诶。三年无看到无，较少年的进步啊！你较实会惊，唔是老的你定调调啦。哦，你若讲社会有无？你若要插政治有无？人就甲你甩一边啊！哦，是咱一点灵气，先露清净，咱的天性嘛。那即马有诶少年的讲，啊，我著较强。啊，你社会啊，做遮尔侪届啊，你要退休啊啦。社会讲，啊，我若无直接甲恁带，恁就咁样引导啊。你要讲话，要再讲会煞。哦，咱人的心哦，哦，亲像天这么大哦，是咱一点灵气啊。要讲敬敬老尊贤哦，困难啊啦。是咱家己爱知影抽屉啦，啊，嘛免人讲。这就是咱咧讲的天理。你懂得道理，是咱灌输一点心，是咱请用一点意，真法本以道灵来，转过清净自然在，无形伊个灵性，只有来讲着通天清净，有咱顺着无形一点灵性，啊，来到真理这条线。今仔是咱神的用力了，唔是干那讲你要做神呀呢？哦，所以神伊的气是通咱的脑啊，倒转来咱的本性啊，归清净，归真境呢。神唔是讲你咧讲的神啊，是爱天地，咱只系祖先，咱只系祖源，一方的啦。这就是咱自然来到位，你就有这个开，哦，安尼咱再当讲慧能啦，你有这个心啦，的圣意啦，代表天公祖啊，伫遮咧传话啦。啊，最主要是啥？传咱会知啊，天公不祖啊，是用每一个心性啊，每一个人形啊。啊，这就是咱要讲的，家己会当收到天公祖啊，给咱的工课啦。啊，这就是咱担得起的职务啦。天公祖嘛，免咱替伊做工课呢。伊都健行，伊都家己会当做主啊。伫遮一直运行，一直祖啊附属，啊，这气都拢伊咧练呢。啊，你搁替天公祖啊做工课，敢有你？你咧讲读经哦，天公祖啊听，敢有你经到一世嘞哩？所以讲人修行啊，你一定爱知你即马是咧做啥？有诶讲做天诶工课啦，即听着你会烂落去。是咱一点灵源性，是咱来讲着清净本性呐。你咧讲有诶讲咧做疫情诶啦，哦。瘟疫的啦，天公祖啊，是咧看你每一个人，拢有照着这个虔诚活伫这个所在，这个小所在，啊，恁够有真心哦，安尼要来忏悔哦，啊，要修好家己，啊，这个是这个真正来，佫拍无去有无？天公祖啊，唔敢嘛，是这个意义啦，你要做甚物？你替天做安愧，你这个瘟疫爱停。头啊，你都唔知，你对后边点么哭哭人哪有效？一只龙，鸡龙，你要人嘛爱人龙头了，人会起来啊！迄个龙珠爱细顺啊，龙头爱对龙珠啊！啊，你敢买溜哭哭人，安尼敢会成一只龙的活动嘛？会活人嘛？
是咱一点灵气。咱来讲着兑现，无我袂当讲着虎头鸟翅尾啦，哦。所以讲，咱要做个工课，爱大拍马，爱好收束，枕头水水，枕头人要甲你听。好，我这生理这三个月实在有够好，我就甲拍算到三年后，唔免半年就收束个啦。枕头人是甲你捧场的啦，哦，人情世事嘛。你咧开店，我就招一个朋友来，甲你食三五工啊！啊，你咧料理若无好有无？啊，大家就再见啊！先咱有路定天心，教化顺路无行径，是咱顺家一点气，是咱行倒转啊，先天会无心。